主席，各位同仁，大家好。今天是立法院第八会期最后三天的院会，这三天过后也表示这一届即将结束，而再过一个月就是立法委员跟总统的大选。前天副总统的辩论会当中，有媒体问说，全世界在做国民生产毛额的指数评比，还有经济成长率的评比，但是最近大家都在重视幸福指数的评比，不知道那三位副总统候选人如何来看台湾幸福指数的评比。我们知道英国在2008年，法国在2011年，他们都已经把人民的幸福指数列在他们的官方评比，而全世界的经济合作发展委员会，他们也把34个会员国来做一个幸福指数的评比，最后是澳洲、加拿大、瑞典来列入前三名。它的评比是要从居住、就业、安全、环境、环保、社区管理，还有一般人民生活的交通问题一起做评比之后来做一个结论，也可见全世界都在重视幸福指数。什么叫幸福指数？有人说它很抽象，其实一点都不抽象，我们还是有迹可循。记得马英九刚当选那一年叫2008年，媒体有一个台湾大字的评比的一个评选，所有民众以及媒体共同选出来一个字叫乱字。2008年，2009年呢，选出来字叫盼字，就是盼望政府更好，人民更幸福。2010年是淡字，也就是我们要过一个平凡平淡的生活。2011年是赞字，表示渐入佳境，倒吃甘蔗。所以现在选举快到了，台湾人民不知要由谁来担任国家的领导人，继续带领中华民国走出去，让世界走进来。看到3年半的马英九执政，更看到过去民进党8年的执政，不难你就分辨出谁有能力，谁的团队强，谁的人格特质佳。陈水扁贪污腐败，让台湾列为183个国家的贪腐里面很严重的，而这2年我们已经进步，是183个国家贪腐改革进步最多的，而民进党你并没有跟陈水扁切割，所以民众理性选择马英九。谢谢。